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3月5日，这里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今天首先要为您关注到的是美国国务院针对中国对香港立法机构相关修改的最新表态。国务院声明表示，此举是对自由和民主程序的直接攻击，同时表示美国正努力动员集体行动，反对中国在新疆和其他地方的人权侵犯行为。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跟孔子学院有关的消息。根据来自路透社的报道，美国参议院在今天一致通过一项法案，以加强对大学校园内孔子学院中资文化中心的管控。立法者指责这些中心是宣传工具的一部分。周四，参议院在没有进行唱名表决的情况下一致同意了这一项措施，周五还没有立即公布众议院何时会对其进行审议。该措施将削减任何在校园内设有孔子学院的学校相关的联邦资金，除非该学院可以确保大学对其有充分的权利。这一项措施如果要成为法律，必须在众议院通过，并由总统拜登签署。美国官员推动关闭孔子学院已经有一段时间了。前国务卿蓬佩奥在9月份时表示，希望在2020年底前关闭所有的孔子学院。被民主党人拜登提名为中央情报局局长的相关人士表示，如果他是美国高校校长，他会建议关闭孔子学院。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跟前国务卿蓬佩奥有关的消息。蓬佩奥在 ACLG 上面发表观点文章表示，上周六我在共和党保守大会上发言，今年我不再是美国最高外交官，所以我讲话可以更放肆一些。我谈到我作为国务卿时，并表达了我对川普政府成就的自豪感，我们的美国优先议程如何运作，我们把美国工人放在第一位，创造了更好的经济，为所有人创造了更多的就业机会，我们对于中国采取了强硬现实的态度，我们停止了向伊朗送去美国纳税人的钱，帮助以色列与阿拉伯邻国在中东完成了历史性的和平协议等。这些成就之所以可以成为现实，是因为我们把美国人民的利益放在首位，并希望其他国家也把自己人民的利益放在首位。在各国拒绝与我们合作时，我们坚强地站出来。我们认识到，只有力量才可以阻止战争，软弱产生战争。同时，他表示，我们还谈到了未来，有关于美国保守主义的未来，还有我们国家本身的未来。蓬佩奥说，美国优先确保了我们的自由，当美国无所畏惧、大胆和强大时，整个世界都会受益。蓬佩奥写道，未来的4年将考验我们的决心，我们必须继续致力于我们国家的建国原则。同时，我们也必须捍卫我们勇敢的男女执法人员，他们为全国各地社区服务。他表示，我们必须自豪地捍卫所有平台上的言论自由。同时，蓬佩奥说，当左派没有名字可以称呼我们时，他们就试图封杀我们，让我们沉默。纽约时报给我贴上了史上最差国务卿的标签，但是我把它当作荣誉的勋章。不管他们怎么称呼我们，我们都必须大声说出实话，捍卫保守价值观。再为您关注到的是跟前总统川普有关的消息。上个月在弹劾审判中未能成功起诉川普的一位众议院民主党人，周五在联邦法院起诉川普的行为，利用司法系统来惩罚这位前总统在1月6日袭击国会大厦事件中的作用。来自加州的民主党众议员斯沃尔维尔提起诉讼，指控川普和主要盟友煽动了致命的袭击，并与骚乱者合谋，试图阻止国会正式确认拜登总统的选举胜利。就像参议院提出的相关动议一样，虽然宣告他无罪，但是却详细细致地追踪了川普为期1个月的活动。在诉讼中，他表示1月6日的恐怖事件是被告非法行动的直接和可预见后果，被告应对随后发生的伤害和破坏负责。虽然这并不是刑事案件，但是诉讼指控川普以及盟友的几项罪名，包括阴谋侵犯公众权利、疏忽煽动暴乱、扰乱秩序、恐怖主义，造成严重的精神痛苦。这些调查结果可能会严重损害川普的政治地位。如果被认为负有责任，川普可能会受到补偿性和惩罚性的相关赔偿。如果案件继续进行，还可能导致开放式的发现过程，可能会发掘有关于川普行为和通讯的信息，而这些信息是弹劾检察官所没有能够提出的。
除了前总统，诉讼还将他的长子小唐纳德·川普、他的律师朱利安尼以及阿拉巴马州的共和党议员布鲁克斯列为被告。后者在1月6日国会开会正式确认选举结果时，领导了推翻选举失败的努力。三人在当天都和川普一起在华盛顿的集会上进行宣传和演讲，而原告表示，正是这次集会点燃了随后的暴力事件。这场诉讼增加了川普的法律困境。另外一位民主党国会议员密西西比州的汤普森，最近几周已经以类似的理由提起相关诉讼。纽约的检察官也对他的金融交易进行了积极调查。而在佐治亚州，检察官正在调查他试图向选举官员施压，以扭转大选失败的有关情况。川普的顾问杰森·米勒则抨击斯沃尔维尔是没有信誉的人，而布鲁克斯拒绝发表评论。汤普森的诉讼和斯沃尔维尔的诉讼都依赖于有关于 3K 党民权法案，目的却有所不同。早先的诉讼针对川普与极右翼团体的联系，将几个团体共同列为被告。在参议院审判期间，川普的辩护律师断然否认他对袭击负责，并提出了更广泛的说法。也就是说，当他敦促支持者在1月6日为他战斗时，他受到第一修正案的保护。再为您关注到的是电影《无依之地》的相关报道。此前，在当地时间2月28日，赵婷出席金球奖颁奖典礼，凭借电影《无依之地》成为首位美国金球奖最佳导演亚裔女导演。而之后，她的继母中国演员宋丹丹也表示祝贺。该影片原定于在4月23日在中国上映，但是根据网传消息，上映计划突然出现变数。有网友表示，在中国电影网站豆瓣上，《无依之地》的中文海报已被撤下，有关中国地区上映的日期也不在了。目前，赵婷方面没有正式回应影片是否被撤下，但是有网络猜测表示，这可能是因为赵婷过去的言论。中国网友找出赵婷在2013年接受杂志访问时提到，自己有叛逆的性格，要回溯到中国，当时中国到处都是谎言，接受到的资讯是不正确的。此外，她在2020年接受媒体采访时也说，现在我的国家是美国。目前引发争议的段落已经在中国网络上被删除并修改。再为您关注到的是拜登总统本月的计划。根据知情人士透露，拜登总统计划在本月与日本、澳大利亚和印度领导人举行四方虚拟峰会，通过将四方会议列入总统日程，白宫发出信号，表明伙伴关系和联盟的重要性，以及对抗中国在印太地区日益增长影响力的重要性。根据来自美国媒体 Axios 的独家报道，拜登已经与每位领导人单独交谈，但是将各位领导人放在一起开会，为这个新兴的团体提供了早期的推动力。甚至有分析认为，这个团体可能会发展成为亚洲版的北约。在上周，国务卿布林肯参加了四国外长的虚拟峰会，他们对于中国提出了隐晦的批评，并承诺坚决反对在东海和南海问题上改变现状的单边和武力企图。四方机制是地区四个最大民主国家之间的安全对话，成立于2007年。